好了，本期内容到此结束，下期精彩不容错过。泰格啊，谁将稳操胜券，一步一步脚踏实地的。再叫下试试。醒醒。哦，你到底在唱什么呀？真把自己当歌手作词填曲了？我听懂了，小曲儿哼得不错。你们怎么来这儿了？米洛说有重要的事要告诉我们。看这边，伙计们。哒哒，这不是终极赛赛道的全局规划图？没错，就是它了。这图你怎么到手的？我去年入侵 RGP 总部时留下了一个休眠程序，方便我随时访问。但是这是作弊。作弊？这可是救命稻草，我们寡不敌众，何况派克他诡计多端。还有别忘了王去年是如何玩弄比赛的，有了这个我们才有胜算。我以前说过，现在再说一次，有你在真好，米洛。嘿，我们到了。还是这么没事吧？发生了这么多事，真不敢相信，我们离开这儿已经一年了，感觉像两年了。希望你们都准备好了。我有预感，这次比赛肯定终身难忘。准备好了吗？轻点踩油门，记住保持警惕。直到手臂放松，转弯时收紧。还有迈尔斯，我知道了，搞得好像这是我们是第一次上场。对你来说不是，上次来的时候我有点忙，记得吗？对，没错。你奇奇怪怪的，你说过你为我感到骄傲，不是吗？别对我说些老掉牙的话，孩子。最后一分钟检查一下冲锋者的所有子系统。迈尔斯，你觉得他在看吗？当然了，他一直在。别胡思乱想了，现在你只要想着赛车和赛车手。好，知道了。还有泰格。我为你骄傲，孩子。我知道的。他们来了，比赛结果将会是独一无二的。不计分，第一个越过终点线的人获得所有的分数。最后五强，伙计们。艾俊，按原计划行事，不要搞噱头。他们都完成不了比赛，我知道王对你的意义，但无论他为你做了什么，我们都能给你更多。听我安排，你后半辈子都不用愁了。知道了。谢诺，你也接到命令了，希望维克斯完成好他的工作。你怎么满面愁容，王？这是我最后一次以大奖赛主办方的身份观看比赛，没参加这次比赛你一定很失望吧？不，谢谢你，但是赛车不过是兴趣爱好，你也知道我真正的工作是照顾不守规矩的人。
你完蛋了，大个子，上面说了你已经没有任何用处了，你不可能有办法解决这件事，我猜这是你最后一场比赛了，退场吧。我喜欢他们逃跑的样子。小心，泰格，看前面。哦天哪，冲锋者受到了重创。重创？比赛一开始遇到这种情况，对泰格来说不太妙啊。哦，甩掉他，火箭，甩掉他。你可以的，泰格。这就是你的好办法吗，王？逃跑吗？行了，王，是时候停下来了，休息会儿吧。谢天谢地，你在这，有一个他想。啊！这个女人想要攻击我，快逮捕她！冷静点，小姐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请出示你的证件。三对一，很好。正好我很久没练过手了。哦，什么情况？失路者回来了。讨厌的跟屁虫。谢诺，有意思。好了，轮到你了。啊，他跑哪儿去了？我错过什么了吗？鲍里拿，跟我走，快点。米诺，他们冲着你来了。我知道，就让他们自食其果吧，怎么样？那个小，他也侵入了主机控制系统，该你了，谢诺。哇呼！让他们见识一下，米诺。耶，就是这样。哇！我需要你们的帮助。这次又怎么了，王？他们来抓我了。你在说什么呢？他们来抓我了，他们发现了我一直在帮你们，现在想把我带走。你是说真的？我要离开这个岛，你要什么我就给你什么，金钱地位什么都行，只要救我出去。你现在在哪儿？我现在正往涡轮电梯的东边去。知道了，索尼，你去接王。那你去哪儿啊？我去找帮手。等等，先停一下，我们到底为什么要追王？因为他是个叛徒，一直以来他欺骗了我们所有人。最重要的是，要是让他跑了，我下一个找的就是你。这个理由够了吗？
我们分头行动，你如果找到王就告诉我，千万别让他离开这艘船，不惜一切代价。啊，泰哥，我们接近综合体育场了。我想知道里面是什么样的。你对此确定吗？乐观点，他们在哪儿？我叫他们来接。我们成功了，我们就快到了，涡轮电梯应该就在这附近。他将直接把我们带到。哎，都别想走。所以这是真的，你这个叛徒，我居然还听命于你。你们先走，我殿后。什么？你确定？快走。你觉得你能和我较量吗，小泰迪？哼，那好，让我看看你有什么能耐。来喽。哦不，又来。英雄逞完了，泰迪熊。又是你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们要去哪儿？为什么要下船？方舟的穿梭舱被封锁了，我们得找别的办法离开这个岛。首先要做的就是远离众人的视线，这边走。不，等等，这边。成功了，干得漂亮，泰格。这边。我们到这儿来干嘛？我在仓库放了些东西，也许能用得上，帮我们回。我就猜叛徒会在一起。这个地方其实更好，没有证人。牵制住他。什么？要多久？汤米拉，你的手好了吗？现在试试不就知道了。什么？谢诺激活了他赛车的特殊能力，第二次，这根本不可能。但不管怎么样，他都违反了比赛规则，这一举动让他自动丧失了比赛资格。
哦，我的天哪，你们看到了吗？纳米机器人已经过时了，给你的谢诺。有遗言吗，小南瓜？什么？吼吼吼！宝贝们，我想死你们了，让我们一起离开这里吧。做得不错，孩子，现在轮到你了。艾希，是时候了，撤退，我们把它除掉。做得很好，我们一起。你干什么？为什么？既然你站在那边，那就坚定你的立场。一切都结束了，王，你无处可逃了，没人能帮你逃跑了。如果你想活下去，那就快点上车。瑞丽，不，不，谁？维克斯很安全，托雷斯小姐。是的，他们受了点伤，但没什么大碍。我们的人在追亡。你这样逃不掉的，即使和他们在一起。所以计划是什么？没有办法离开这里，你就骑着在原地打转，直到他们放弃吗？放心，我不是单枪匹马。嘿，艾旭，你还好吗？啊，不想再来一次了。你让我在那留了一会儿。派克是个小人。米洛，米洛是今年的冠军。谁能想到这台绿色小车竟然会斩获冠军？难以置信！难以置信！啊，看来只剩一件事了。如果我是第一个这么做的人。等等，你们是认真的吗？
准备就位。好吧，那么不管了，出发。下车。什么？就在这？下车。所以你打算就把我留在这？这么偏僻的地方，我身上什么都没有，我甚至都不知道我在哪。有趣，你对我也做过同样的事，我就处之泰然，自己想办法吧。瑞丽，我不管你的理由是什么，不重要了。你一定要对泰格和他的朋友信守诺言。如果你没做到的话，我相信会有很多人想知道你在哪儿。你知道的，我也可以这样对你。我相信你能这么做，但我又不是逃犯，况且没人会相信你。保持联系，最近的镇子在那边，离我远点。很好，就好极了。继上周异常的比赛结束之后，奇怪的留言越来越多。一名赛车手因故意严重撞车被捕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了解到王先生本人也被通缉了。有证据表明，王先生已被列入逃犯名单。大奖赛的发言人表示，下个赛季车队会更换新的高管，高管会将会由一位德高望重的权威人物接管，此人为人正直，无可挑剔。热门消息层出不穷。还是没有派克的消息，他在比赛后失踪了。怎么，你这么担心他吗？开个玩笑，玩笑。我觉得派克要想出现在公共场合是得三思，因为他要承担很多责任，他背后的人肯定不是那种不重成败的人。王爷消失不见了，当局和丛林高层都追捕他。你好像很同情他。你必须承认一点，他冒着生命危险救了我们，他现在成了靶子。你真的懂了吗？我们现在都成为目标了，从现在开始事情都不简单了。无论发生什么，我很高兴我们能一起度过难关，我很高兴自己是你们的后盾，你们也是我的后盾吧。干杯，敬好朋友们，还有更多的美好时光，还有好运气。今后无论发生什么，停停。你好，王先生，您对办公室重新装修的要求，我们会在早上开始实施。很好，你先下去，我想一个人待会儿。如您所愿，先生。结果不是很好，对吧？我们都低估了这件事。王还没有抓到，他可是知道我们的身份和计划。我们派人去抓他了，真不应该对派克委以如此重任。够了，先不管这个，我们有能力把事情重新弄回正轨，别再把这些重要任务交给下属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来处理这件事，亲自处理。同意，同意，同意。同意。